查出来其他都 OK， 就是一个指数稍微偏高一点。你们猜猜看什么指数偏高？看我的样子还健康吗？哦，所以看健康这个是看不出来的，而且看我的样子也苗条啊，不肥，对不对？40多岁能这样的一个身材也 OK 啊。但是查出来一个，我自己也想，怎么可能高呢？啊？什么？胆固醇啊？哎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在外面吃啊？对，整天在外面吃啊，是的，整天在外面吃，因为就是一段时间在外面带团带太多了，然后呢，餐厅吃的太油了，啊，餐厅吃的太油了，有时候急急忙忙，因为我在家里是这样，我首饰不错吧？啊，回家不需要这么漂亮的首饰啊。我们工作也工作了很久了，好，水都是一点点，传给水呢。想把茶叶平衡一下，杯里的茶叶会怎么样？对，均匀一点。我们茶道上呢，就叫做凤凰三点头，是表示啊啊，我们梅姑娘对大家红枣剪碎了，红枣心不要。红枣心为什么？燥热上火的，红枣心扔掉，红枣剪碎了，冲龙井茶，很香，很好喝的。老老小小不可以喝，我们家里都大红啊，家里个个都喝。喝了以后啊，喝一个冬季，不是一两天，一个冬季，对什么呢？一个冬瓜呀，好吗？好，会怎么样呢？大家留一下，一、二，差不多啊，就这样。OK， 完了就放山楂。山楂是酸性的，但山楂有什么好处啊？中医来说。助消化啊，对，去脂助消化，现在也知道降胆固醇的。但是山楂有个缺点，就是我们女士不能喝多点，喝多了会伤胃，它是酸的。龙井茶是微碱性的，微碱性的是健康水，微碱性的，所以呢，它会怎么样？放山楂的时候要记得要 balance 要什么平和啊，你不能说山楂太多了，山楂多伤胃，我们女士不行，男士可能没问题啊。那山楂多少呢？4-5片，这边三，我厚一点就3片啊，薄一点4-5片就可以。陈皮，陈皮是理气化痰的啊，补气的陈皮啊，如果是对，好，如果是大家，我刚才说的，这是最基本的三种东西。还有呢，如果男士啊，或者有些人喜欢喝菊花的，那胃可以受得了的，喝菊花的朋友啊，啊，那可以放了8颗到10颗，那就不要放菊花啊。不发，不发。张老师，我请教一下，可以放一些枸杞吗？枸杞是可以放，但这三样东西是最基本的。我们这三样东西就是冷泡茶。那你如果白天放呢？白天进了以后，这个要多少时间呢？大概45分钟到1个多小时会出味了。那您当水打开，当水喝，打开这一樽一天喝掉它。如果是放在冰箱里呢？我喜欢放在晚上冲呢，我喜欢放在冰箱里养，首先是干净没问题的。OK。一天起床以后，我三餐要吃饭了。这是大家看见都有的米饭呢，买呀，买 rice 啊，米是不是没问题啊？干净的啊。当然三餐不单只吃饭，吃面包或者什么 noodle 这种都可以，都是一样淀粉质。但不单是三餐吃饭，吃饭我不是要吃菜吗？这时候有很多问题会出现了，就怎么样？我们中国，我们现在在流行的社会流行的时候，什么肉类？有激素，打一手啊，有了呀，啊，还有那蔬菜呢，打什么毒素，喷农药，啊，那种深加工的食品呢，加色素、添加剂啊、防腐剂、颜料，是不是啊？最简单的，这种吃了以后呢，其实我们身体会产生垃圾，产生负荷，产生它，所以其实我们说一个人为什么会衰老，其实就是氧化的过程。现在眼中的强氧化剂 iodine 又叫做 iodine， 记不记得以前是查双口的啊？但现在是不准用了，因为呢碘是强氧化剂，氧化破坏病原体消炎查双口的作用，但是碘是不黄黄呢，
大家都知道了 ，OK， 擦在皮肤上几分钟之内是消不了的，但几分钟之后自然消失了，不是走掉了，去了哪里啊？进了我的皮肤，强氧化剂进了我皮肤了，增加我的毒素，身体毒素，所以现在不准用了，但做实验可以哈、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米如果呢身体中产生垃圾了会怎么样？大家给大家看一下，短短的几秒钟，大姐姐麻烦你。你闻一下，帮我证明一下是不是碘酒？是碘酒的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闻一下就能闻到了。好，这个全部发黑了，氧化掉了。其实好多朋友说，哎，我人可以解毒的，如果有毒素我不怕。其实不是，因为人的肝脏是能分解毒素的，但是它只能分解什么？我们很自然 natural 吃下很自然的。人的构造是很自然的，不是给我们现在什么化学的东西乱吃下去的。那如果我们身体啊肝脏啊，如果它在运动，它不断的在解毒的时候啊，它解毒的时候，如果你太多东西下去了，它解了来不解了，那这种毒素会在我们肝脏的血管很微细的血管里面堵塞了，堆积累积累积呢，小孩可能一点点无所谓，但是到我们这种五六十岁、六七十岁的什么时间长了这。通道啊堵了就多了，一旦堵了一部分了，身体有一个提示给大家了。大家会不会留意，有些某些人同样我六十岁，有些同样也六十岁，我的脸很干净，但有些六七十岁的老人的脸一块一块的，手上皮肤黑黑的，是怎么样凸出来的，有些黄褐斑、黑色黑素，这就是什么老人斑，所谓啊表示什么瘤痒斑，表示什么身体中啊给你一个提示，你的肝脏工作在下降，我们叫 GPT 啊，肝功能啊有点下降。如果您大家说哎无所谓，我随便他，我就这样做这样做人，那这时候就讨厌。一旦全部堵塞了，人就呆了，不工作了，是吧？跟心脏一样，其实肝脏跟心脏是一样。好多朋友就说心脏不对停了，人就会停。其实肝脏停了，人也会没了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解毒排毒是多重要的，大家都知道。好，那身体中产生垃圾了，我刚才说了，我们平时最多的是喝水，对不对啊？水是无机化合物，它是不能分解任何东西的，它只能什么稀释冲淡，但不能分解的，都是黑色的。我倒点出来啊，倒太多了。那一杯清水是这样，我们说龙井茶可以解毒的 ，T-polyphenol 茶多酚的成分可以解毒，可不可以啊？哪位愿意帮我手啊？这边方便一点，您的茶水倒进来好不好？把您的茶水倒进来，大家看一下会有什么变化。Thank you。哇，小佳，好，再拿一杯给他，换一杯吧，可以了 ，OK。Thank you。哇，小佳你啊。哇，神奇，神奇啊！您放心了，这边没加过任何东西了。虽说是一句笑话，但是也是一个事实。因为如果用我这杯做，好多朋友要想了，可能加过什么东西，所以有变化。其实不是每一杯都可以啊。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看见，水是马上清了，但是米没这么快，它会一点点解毒，因为它比较慢。茶多酚，您喝的茶多酚的含量是26.7%啊，所以要给我很多时间，它慢慢才能分解一部分啊。那现在方便了，因为我们浙江大学呢，杨显强博士啊，叫我们叫教授博士嘛，他在经过了差不多50年的研究啊，在10年前在美国得到了一个专利，是怎么呢？用超低温的手段呢、把那个茶叶中呢最精华的，我们叫茶多酚啊。萃取出来，超低温的手段提炼出来，提炼以后呢，就是变成了纯度非常高的茶多酚精华，这是最健康的。我们现在说，哎，现在很多人称为是最健康的食品就是茶多酚。现在啊，它没有镍，好，这一颗茶多酚相当于多少呢？等于说我大概说啊，一颗茶多酚相当于大家这个喝水啊，喝我们龙井茶。7杯到10杯左右，那7杯到10杯你一下子喝不了，但是一颗茶多酚很简单，这就是我们的科学，啊，科学家就做这个啊，毕生的精力。那我现在呢，给它弄碎掉，为什么呢？这是我自己的本能习惯啊，一个弄碎呢容易消化，
还有一个呢，容易吸收，对，主要是。还有一个呢，因为我儿子小的时候呢，他是不喜欢吃素菜的，一点点都不喜欢，只要有猪肉一碗饭，没有肉，一点点都不肯吃的啊，他是这种习惯。所以呢，没办法，我的小时候呢，因为我们自己研究在研究这个嘛，所以我就每次啊给他弄一半，这个小时候啊，弄一半，弄磨碎弄一半，放在什么呢？早上粥里面 ，yogurt 酸奶啊 ，milk 牛奶里面啊，我给他这样拌进去，他没因为没味道的，他就这样喝掉吃掉。哎，同龄的小朋友慢慢生暗疮了，他从来没生过，但他很自豪说：“我从来不生暗疮，为什么？我妈妈调理的好。”但是他真的不吃蔬菜，这就是因为他有丰富的营养价值，维他命啊这种东西啊，有维他命啊，好。就这样磨碎了哈。同样我在做实验的时候呢，就这样啊、这个米在也是同样加碘酒啊，给氧化一样啊，完了加水，这个现在啊大家留意一下啊，但因为它要稍微等一下下，我给它搅一下，大家可以看见它的米跟那个有什么分别，有什么变化，开始啊，现在变白了，翻了几秒钟就开始 clean， 这其实叫做 antioxidant， 抗氧化还原呐、啊，啊，所以呢，它就是一个，那大家可以看见，能不能看见？嗯，啊，这个大家可以比一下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就是一个健康，所以说我们人呐、啊，身体中啊有垃圾啊，喝龙井茶，为什么说？喝绿茶现在是健康，就是因为能解毒、抗氧化、抗癌防癌的。好，那龙井茶的方式我就介绍到这边好不好？不是专业的，所以只能把我们。生存压力、环境污染等，促使我们虚弱乏力、精神恍惚、烦躁抑郁。如果我们不重视自己的健康，日积月累，这些无形的杀手很可能会危及我们的生命。